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 ，x 是一个随机变数啦，然后呢，你哈给它取平均值是等于54，那给它这个取变异数的话是196，那么 x 的平均值哦就是期望值啦，啊变异数跟标准差分别是多少？我们知道哈，这是平均值嘛，平均值的话呢就是说负2x。取平均嘛，加上10取平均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等于这一项取平均嘛，这一项平均就是负二哈 ，x 呢取平均，啊这常数取平均还是常数，哦啊这个等于多少呢？这个是等于54，好啊，所以我就晓得哈，2x8就等于多少呢？十减掉2x8哈，那个移过去，那就十哈，减掉54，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负的44嘛。所以 x8 就是平均值了，就是期望值了。这个就等于多少呢？除过去，负22。好，再我们看这个变异数，哦，变异数的话呢，是那个离差平方的平均值。也就这个东西哈，是等于多少呢？是，这是负2x 哈加上十哈，哦，离差就这个啊，减掉呢平均值，减掉呢这是负2x 加十的平均值嘛，然后呢平方，啊再给它取平均，这就是变异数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里面。这里面的话哈，这个取平均的话就是负2x 哈加上十嘛，平均的哈，哦，就是 x 取平均，常数可以提出来。那现在这个的话，十就可以消掉了。十消掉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就等于多少呢？这就等于哈，这个是负2x， 啊减掉呢负2x8。它的平均的平方的平均呢、啊？好，那这个相当于什么呢？这个相当于呢，这个是 VAR 哈，负2x。也就是说哈，你取这个变异数的时候，这常数部分可以拿掉。好，那常数部分拿掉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常数部分拿掉嘛，好啊，这个变数的随机变数的前面的系数可以拿出来，不过要平方。你看哈、哦，这个东西的话等于多少呢？这是负2x 嘛，啊减掉呢负 x， 我把那个负2提出来，哦，就是说这个是负2提出来了，那这个怎样？这个是 x 减掉 x8， x 哈、哦、减掉 x8， 哦，啊这平方啊，整个的平方嘛。要取平均值。好，那现在问题是负二的平方哦，就等于呢二的平方提出来以后就变成什么？变成二嘛，就是负二平方嘛。哦，因为这是常数可以提出来。那什么呢 ？x 减 x8， 它平方的平均嘛。那、啊、这个实际上就是什么？这个负二平方哦 ，VAR x 啊。也就我们晓得说哈，这个可以拿掉嘛，啊这个负二提出来变成负二的平方，所以的话我们就晓得哈，啊这个是等于196嘛，哦196，也就是说这四 VAR 哈 ，x 这个是等于196，哦那414嘛，416，4936，所以呢 x。随机变数的那个变异数哈是等于49。好，那我们知道标准差，标准差呢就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变异数开根号嘛，根号呢 VAR， 这是标准差嘛，77449。哦，所以变异数49，标准差7，啊这个平均值就是期望值的话是负22。